就行。我話係闊佬得家有千萬，望靚女一向都食鹹，啜一聲想錫一啖。做乜先生似我嘛？身家多咧，車要使萬咯。哦，原來你係財主佬唄。好啊，請你遊車河啊！唔制，請你跳隻舞啊！都唔制啫。咁你想點？請我食牛扒啦。哦，樣樣一厭晒，攬腰好過一份，合就快快一 pair 咁拖硬。拖車手拖銀，一拖手過萬，光拖水至博難。600萬上吊關拖咗支磅，起碼贈送都5萬。話我應該超慢，一轉風數超慢，次票數留得你鋪眼。Very good， 去中環行下咧。Very good。Come on, let's go。睇下乜全色呢，都不過10年嘛。係買帝裝不超過8萬。你那中意買鑊遲晚。大冷寒流，大冷寒流，我定必揾路硬啦。你從乜知？你從乜知？我太太喺嗰邊行，真定假㗎？我怕心驚手亦冷，拍波幫人知得啦。我立巴即送撈女開道，甩過關。